上再起不来了，那就起不来了。许志杰很严格，好像是你看你第一次训练呢。你们的家族都知道你在学胡琴是吧？学声乐。好，对，打开，打开。我说没有在工作了，他没有在工作，你在干嘛？他让你去拉货去。打开，对。我让你打开是这个指头和指头缝的打开，这样，看见没有？哦。并不是伸直它。我缝的打开。是打开，我让你打开是这样打。是，知道吧？你们一说打开就伸直了，不对，还是要打开打开的，你看，是这样。我昨天看那个怡红梅演奏那个孙氏江南。啊，孙氏江南，江南孙氏。江南孙氏，他的手。哎呀，你不用想他，你很快就这样。哦，不用怕。哦。哎呦，你很快。那个怡红梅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。还好，没有说很漂亮的。哎，对，很可爱的。对，左手功夫还不错，但右手拿的是琴，这个不好，我看了。用气，拉长。你先伸一下。好像，你的眼睛很刁，你看我这样鼻子都直到歪了吧？我觉得刚才看这个东西这一块，我就好像是这一块，深夜看，深夜极深的。对啊，你看着，我这眼睛很刁的，这样子被拉回来。不过初学者还好，你看，还听到了，对，有没有往里歪？对，我再看看其实是。我说初学者还好的啊。初学者还好了，难得还蛮高兴的。不然的话，没有这个陈小姐这样的，这个你这不能开壶，现在开壶了。你这样子拿起心不疼嘛，对不对？把它一处理了，你看。哇，看，哎，说开了开多大？你看开了吧？要开大啊！但是有看，但是声音不能，本来这很比较尖一点的声音。这是亮，不叫尖，叫要亮，对不对？你听了多次，灵敏要灵敏，我这把都没有开灵敏。哎呀，琴比琴好一点啊，要差好几万，我跟你说。啊，糟糕，就回去，你要自己贴吧，贴个半截。不准贴，不准贴，你没办法演奏了。不准贴，求求。